欢迎各位继续收看我们每日与主同行。我们探讨灵命成长的操练呢，已经思想过关于彼得的教导。在彼得的教导当中，我们知道有8项的操练呢，是令到我们属灵的生命呢是更加的强壮。灵命的强壮是一个基础来的。当我们有一个这么好的基础建立之后呢，跟着呢我们就要在上面呢继续有所的装备。因为为什么呢？就好像一个的纪律部队的人员呢，他首先要具备一个的强健的体魄。当有了强健体魄之后呢，然后他再去接受一些的军备啊，或者一些的军械设施的装备呢，就令到他将来可以发挥成一个很有效能的一个的纪律部队的人员。今天我们作为一个基督徒呢，我们都知道我们都要面对属灵的征战。正如圣经教导我们呢，我们面对的征战呢，就并不是与世俗的征战，也都不是与这个世界征战那么简单，而是与这个空中掌权的恶魔征战。所以在这个的属灵的征战里面呢，基督徒需要有一个健壮的灵命，更加在我们拥有了这个的灵命成长之后呢，我们需要呢继续接受不同的装备，好像一个的军人一样，他呢有各样的装备，令到他在打仗的当中呢更加是可以发挥更大的效果。以弗所书的第6章呢，大家都很熟悉，里面提及到很多属灵的装备。第一样在这里提及的，就是要用真理当作带子来束腰。这个的真理当作带子束腰呢，这个装备呢，简单来讲就是熟练真理，熟习真理。原来当一个人熟习了真理之后呢，就好像在我们的军备，我们的装备的里面呢，是一个基本功。好像一些习武的人呢，他要用很长的时间呢来到学一些基本功，大家知道就叫习马了，是不是？当他的马呢习得好的时候呢，就四平八稳，跟着他再学上去的各样的武功的技巧呢，就更加是顺利很多了。弟兄姊妹们，我们见到原来在真理的装备上面呢，我们真的需要常常的默想熟读神的说话，以至我们可以胜过魔鬼撒旦各样的引诱，各样的试探。举一个例为，譬如好像大家都见到呢，今天的香港社会呢，有很多人不知不觉地呢就被这些赌博的歪风呢是影响了，甚至有人说，赌钱不要紧，是一个做善事，甚至呢告诉你小赌怡情，没什么大不了，没什么的需要那么认真样。但对于我们基督徒，如果我们明白圣经的时候呢，我们马上第一个思想就想到是贪财是万恶之根，我们就即时呢就抗拒这些引诱，不让它进入我们的心里面。所以这个的真理当作大致束腰呢，是叫我们每一个基督徒呢都靠着神的真理呢，是站得稳，胜过一切的引诱。